说出来感觉挺丢人的，新赛季都一个多月了，我一个技术主播到现在还没2000粉，我估计我好多粉丝段位都比我高了。马超先放一放，来吧夏洛特。夏洛特最近孙策本来是不能抢二的，因为孙策抢二比我快，而且这皇二级斩杀线特别高，我抢二的话大概率要送一血，但一级这波露露进野去了，孙策去杀露露了，那趁孙策不在赶紧清线升二。先到二的好处就是第一只河蟹有了，趁孙策还在抢线，我完全能把河蟹打掉，但是没必要，咱们可以利用河蟹提前点被动跟孙策打一波，五层被动了，先打一个清晰斩拉扯一下，等不见了 CD。 孙策不太想跟我打，那就清晰斩收下河蟹先。孙策到四了，他这波应该不单单是开大逃跑，应该会开船去下打一波，咱们先给队友一个信号，然后等传送阵两分钟刷新。下路打了个一换一，对面应该都没什么技能，我满中他过去应该能打一波。三人冲脸，先二技能拉开距离，避免被集火。鬼谷子拉到三个，大闪跟上击飞三个，还能打。孙策穿墙让二技能跟上，清晰斩收下孙策。我还是接近满血，还能打。三级岩月环他走不掉的。再次刷出被动，清晰斩再接一技能拿下。这一波队友被廉颇卡位置了，不然感觉还能杀马可。还有就是野区保护机制有15的免伤，不然这波对面要烂。到了四级后，有了护手加 CD 鞋，打孙策就没什么压力了。叠号被动直接上去跟他打就行，先清晰斩抢到河蟹，进草找他继续打。这个时候杨月环来了，而此时我又没有闪现，那这种情况一定不要跑，因为泽瑞是走不掉的。满级的满状态，干脆拼一波，大招马蹄戳杨月环，清晰斩，先挑脆的打，戳杨月环再打一个清晰斩，杨月环上波闪现交了，冲上去 A 他，一技能把他收下。最后这波打了个一换一，一打二换一个，这波不亏。虽然我人头值钱，但此时其他路对面打架是少人的，你们看下路马可一打二直接就被干死了。对于团队来讲这波很赚，复活后上路线干将帮咱们补了，那既然没有逼线压力了，索性直接支援一波。下路这波团短时间应该打不起来，那就不打，我不能长时间支援的，不然上路就会漏兵，本身我支援是有成本的，有技能的时候记得随时叠被动。偶遇杨月环，冲上去先打一个清晰斩，再戳一发大招击飞，清晰斩直接拿下杨月环。他被我击飞的时候是开不出大的，不知道你们玩战士的时候怕不怕马可，反正以前我是怕的，总觉得自己被他克制。其实这英雄也很好切的，先把他二逼出来就随便杀了。这波撞马可不着急上，先放个一，马可加二了咱们再上，出上去大招再戳一发清晰斩，稳妥起见 A 闪调位，防止马可二技能好了跑掉。这一把我们是双边阵容，对面有马可，且阵容非常合理且强势，怎么看我们这边都不占优。但不要忘了，分析阵容的前提是双方手法相同的情况下，只要手法够好，完全可以无视阵容的。让鬼谷子先手，一起走，冲上去大招击飞两个，清晰斩收掉孙策，我接近满血还能打。马可来了，躲下他一技能，我有被动还能操作。一技能五层被动了，上去打廉颇两个清晰斩，对面打我都刮痧的，马可也不敢转，他自己更脆。廉颇嘎了，我这上也被打出来了，这波可以走了。带完上路线，给到对面兵线的压力后，转中准备压对面中一塔，进踩血能打，一起走空了，冲上去击飞进，他还有大，那杀不掉。他出圈了，一技能二闪接清晰斩，直接拿下。杨月环和廉颇打我都刮痧的，我苍穹都不屑于开，甚至这波我还要反打你们，叠到五层被动，两个清晰斩。冲上去再一发平 A， 直接拿下脆皮廉颇。杨师傅你就别挂了，你的这点伤害我真的都不想开苍穹。哦，杨师傅还嘎了，哎呀真难受啊杨师傅。夏洛特好久没打了，现在都掉到金标了，但我感觉无所谓，反正我现在还是国服的实力，真正有实力的猛男才不会在意这些虚的头衔，反正我哪天想打了也能再打上去。巅峰赛2000分晋级赛直接血 C 拿下，这就是猛男可乐。